欢迎来到广州塞百诺，我是阿荣，今天带大家看一款大型的空气能烘干板，它设计是怎么样？我们手里有一张设计图，我们来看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设计图，就是我身后的这一个安装起来的一个烘干板啊，前面一台15匹主机，后面一台15匹主机，它整体的一个尺寸是长8米6，宽4米2，高2米4啊，它是一个第三代的左右循环。那么待会我带大家看一下我们整体的一个安装结构。那这个是我们施工的时候拼板图啊，这些我们设计都是按规范来的啊。好，行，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这个烘干机安装起来的一个效果怎么样啊。首先来看一下，买烘干机认准广州塞百诺。行啊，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控制屏幕，这一个台机器呢是出口到这个哈萨克斯坦烘干这个国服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屏幕，是这个英文的，英文的广州塞百诺，然后英文的一个界面，包括用户设置都是英文的，也可以定制其他国家的一个语言啊，支持默认是中英文的一个切换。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台主机，这台主机呢是15匹的侧送风的一个款式一体机啊。那我们两个外转子风机在这边进行蒸发器的一个过风完之后才吸取的热量传导到我们烘干板。来，我们去烘干板内部看一下，这是一个双开门的一个设计啊，内外都是304不锈钢，我们把门开出来，柳暗花明又一村，隔壁还有一个门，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客户要求，哎，烘干板这么大，我定制两个门可不可以？可以，你有需求我们就可以定制。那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内部结构啊，首先我们看一下这边，这里是搭载了9个4号0.55千瓦的一个风机。为什么要搭载4号9个呢？是因为我们烘干房长是8米6左右，那这个风机的穿透力是足够的。那你如果烘干房做到了10米以上，我建议把这个换成0.75的一个风扇，增加它的一个风压，它可以穿得更远。那这是一个设计的合理性。那我们来看一下隔壁这台主机啊，那这台主机就刚才我们在外面看的那台主机，当我们在烘干房做工的时候，提升了热量，蒸发水汽就通过这个两个排湿风扇把它抽出去，形成一个烘干排湿的过程。那我们来整体看一下它整体的风路是怎么走的。那我们刚刚看了，这里有9个循环风扇将热量吹出来，吹到这边了。吹到这里之后，你会发现，哎，这里也有一台主机，因为我们刚才看了设计结构图，它是有另外一头也有一台15匹的主机在制热，在排湿，啊，那么我们可以看到，风吹到这里来之后，通过主机跟通过上面的间隙，又转到隔壁去。那隔壁这里我们又搭载了另外9台风扇，那风扇是对称的。那么我这边的又把刚才从那边循环过来的热风又从这边吹回去，回到这个主机又进行一个热量跟除湿的一个操作，那么整体的它就完成了一个过程，就是我们这个设计图里面的这个过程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设计图这个过程，它产生的热量通过风扇吹出去，然后吹到后面这里，又这个风扇又带出来，第三代左右循环的一个设计结构，适合中大型3到7吨都可以定制的一个烘干板结构。那么我们中间会发现，哎，中间这里怎么会有一个隔板？会有一个比较空的一个情况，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哦，比较空。那为什么这里会比较空呢？因为物料进出为了方便，我们车子推进来之后，我们放好之后，我们就要把这个推拉门推过来。那为什么要这么设计呢？因为第一个为了进出比较方便。那进出方便之后呢，你在整个烘干的过程中，它风要走循环，那我们把它这里拉起来之后啊，那你会发现一个事情。风从那边走过去，又从那边走到底，啊，整体的风就通过这个导风板，中间的对称的导风板从这边吹到那边又回来，啊，那么可以看一下完整的内部结构，啊，待会我们把机器开起来，你们感，我再拿一个东西，我们感受一下整个风的一个风量怎么样，烘干的一个体温效果怎么样，我们待会再来看一下，好。我们现在把这个机器开起来之后，今天你们感受一下风量的情况。好。
今天对应这款机器对吹15匹第三代左右循环的烘干房安装效果，我们已经讲完了。那么欢迎大家过来我们广州，过来我们广州赛凡的烘干设备这边考察。再见。